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有的人事业好，可带动财运名利双收；有的人头脑灵活，能通过生意发家；还有的人运气好，中一次100万大奖足够富起来。这几种人都是财运比较好的。其实一个人有没有钱，一般从手相上就可以辨别出来。大佬提醒，有钱人手上基本都有这12种手纹。1. 聚财纹。聚财纹是小拇指和无名指下方的多条竖纹，正所谓人无横财不富。手掌上小拇指和无名指下方掌管偏财运势的水星丘部位，如果生有数条密集的竖纹，表明一生横财有道，不仅财运好，更是衣食无忧的象征。生有这种聚财纹的人天生财气足，左手有这样的纹路，则可通过官运亨通发家致富，一生钱财权势可兼得。而如果右手有这样的纹路，则是生意场上的风云人物，可做老板。2. 财库纹。生命线和智慧线交叉延伸到掌外的位置为财库纹。财库纹可以称之为手掌上的天地双纹，看命运好不好，运程顺不顺，多数就是看生命线和智慧线的长短粗细。而如果生命线和智慧线的交叉点位于掌外，分叉纹路有几条，就表明一生财路有几条，延伸的越长，就表明钱财越多。3. 元宝纹。手相中的元宝纹是指手掌中有3条主线一起和其他一些辅助线形成犹如金元宝的样子，这样的手纹称为元宝纹。上面宽下面窄成梯形，这样也是元宝纹。有元宝纹的人通常都比较富有。元宝纹顾名思义，表示能拥有金元宝，财运滚滚来，天生富贵命。元宝纹的形成没有规律，元宝也是有大有小。大元宝财产多，会是大富豪；小元宝衣食不愁，日子过得非常富足。4. 凤眼纹。人的拇指生于手掌的金星丘部位，主一生田宅官禄的丰足程度。而拇指上的横纹之间，如果形成闭合圈纹，形如眼状，则是典型的凤眼纹。这也是难得一遇的钱眼纹。拥有这样纹路的人手气极佳，运气傲人，做生意往往只赚不亏，一生广交朋友，不但有横财，更有贵人相助，到了中年之后可有钱有势。5. 事业线比较多且长。一般来说，事业线的好坏能够体现出一个人所具有的事业运势。其分叉多并不是说参与的行业多，而是说明其人所具有的专业知识非常丰富，涵盖了比较广泛的行业领域。拥有如此丰富知识的人，只要能够获得良好的机会，便能够创造出不菲的财富，生活富足，非常有福气。6. 手上有星纹。在小指下方的水星丘处出现星纹，一是代表你有意外之大财，横财可得；二是代表你的子女财运也会不错，可享子女之福。如果在太阳丘或木星丘出现星纹，将可能得到意想不到的机会和幸运，心想事成。太阳丘的星纹若连接了婚姻线，将可因婚姻而攀龙附凤，飞上枝头做凤凰；若是连接了太阳线，则可能因为创作或艺术才华而声名大噪。只是这种幸运星纹出现后，有时会消失，你能否把握住，要看事前的准备功夫和机运掌握。7. 太阳线清晰伸长。太阳线又叫成功线，也就是位于无名指根部，并一直往下伸的那条纵向延伸的线。这条线通常也影响着财富的大或小。能不能拥有非常巨大的财富，很多时候它也起很大的作用。假如太阳线生得清晰伸长的话，代表其人非常幸运，常常有贵人相助，不用付出太多努力即可拥有很多财富。如果太阳线能一直延伸到智慧线以下，到达月丘或生命线的话，则表示其人有成为富翁的可能。8. M 型掌纹。
事业线自手腕处开始向上延伸，一直穿过智慧线到达感情线，与手掌上其他的掌纹形成一个斜的 M 型。有此手相特征的人通常有很强的事业心，拥有远大的目标，会为了自己的理想而努力付出，不达目的绝不放弃。因此这类人往往不到40岁就能够功成名就，名利双收。假如拥有这种手相的人感觉自己不算成功的话，表示自身还不够努力，或是努力的方向不对。只要调整一下自己的心态或者事业的方向，他日一定能跃升到富翁的行列。9. 理财纹清晰。手相学中的理财纹指的是金星带与感情线中间有清晰可见的纹路，一般有这种纹路的人财运都不错，尤其是偏财运旺盛，容易有一些额外的收入到账，而且数量还不小。这种手相特征的人性格踏实稳重，做事有条有理，待人热情，人际关系较好，能够得到贵人的大力支持和帮助。可能这种人平时看起来很普通，似乎没有什么过人之处，但是真的有了好的机会出现，他们便能够平步青云，获得很大的成功。10. 断掌。断掌是手相学中对手的掌纹的一种称呼。大家知道，人的手掌通常会有3条线，那就是生命线、感情线和智慧线。假如其中的2大掌纹线，即感情线和智慧线合二为一，横贯于手掌中，似乎一条横纹将手掌分成了2部分似的，那么这就是通常说的断掌，手相学中叫做通贯手纹。断掌的人我们见过的很少，其实也是很有道理的。越是稀少的手相，越是会与众不同。一般断掌的人在企业家或者是高级别的领导里面居多，因为断掌的人会有赚偏财和横财的果敢和大胆，在遇到赚钱机会和商机的时候，会比别人更加敏锐地捕捉到，并迅速把握住，从而赚取大财。但是呢，手上有断掌的人性格很好强，做事情很努力，劳心劳力，每天想的事情比普通人要多好多倍，所以也容易有心脑方面的疾病，要注意定时休息，及时锻炼和保养身体。11. 守财纹。还有一种说法就是大拇第2节指腹表面有横向财富纹，也叫守财纹的人，既能赚钱，也能守得住钱。如果守财纹多而且长，表示其人赚钱能力强，而且守财能力也强。如果守财纹少且短，代表其人只能入财小或不易守财。如果没有守财纹，则其人一生存不住钱，到年老时需要靠亲友子女的帮助，或领退休金或养老金过活。12. 财富纹。在大拇指的第2节表面有一些横向或纵向的纹线，这些纹线便被称为财富纹。财富纹不论横纹或直纹，纹线越多，表示钱财积累的越多。另外，在大拇指第2指节与手掌交界处的交叉线所组成的格子纹、斜纹、三角纹、菱形纹、钻石纹或类钻石纹等，均可称为财富纹。而且财富纹以见方格纹或菱形纹为最佳，代表此人一生命中有赚大钱的可能。拥有财富纹的人，无论是横纹、竖纹或者是斜纹，纹路的数量越多，表示其人的财富越多，同时也更加忙碌。因为拥有很多财富线的人，大都会对其所从事的工作事必躬亲，谨慎小心，在赚得很多钱财的同时也非常辛苦。故人们常说财富线多的人是天生的劳碌命。有以上12种手纹的人注定一生抓钱无数。但是大佬还是要提醒大家，无论是做什么，自己的努力是不能少的。好的手相只能为你的努力提供助力，自己的梦想终究靠自己打拼，并不是你拥有好的掌纹就一定会怎么样。一个人若想在社会上安身立命，钱财是必不可少的。大部分人会觉得钱财越多越好，希望自己能够成为一个有钱人。但是并不是人人都有成为有钱人的命格。
而一个人是否有钱，也可以从一个人的手面相特征看出。下面就让大佬带大家从手面相的角度分析一下，哪些人有成为巨富的可能。一、巨富的手相特征。一、手上有豪宅纹。豪宅纹位于无名指的下方，在感情线的上方，又称金房子。有此纹者必发亿万之财，多路进财，以跨行业经营集团公司等。二、手上有星纹。在小指下方的水星丘处出现星纹，一是代表你有意外之大财，横财可得；二是代表你的子女财运也会不错，可享子女之福。如果在太阳丘或木星丘出现星纹，将可能得到意想不到的机会和幸运，心想事成。太阳丘的星纹若连接了婚姻线，将可因婚姻而攀龙附凤，飞上枝头做凤凰。若是连接了太阳线，则可能因为创作或艺术才华而声名大噪。只是这种幸运星纹出现后，有时会消失，你能否把握住，要看事前的准备功夫和机运掌握。三、财运线比较粗且明朗清晰。在无名指下方直冲无名指的竖线为财运线。若财运线生得比较粗且明朗清晰，说明你很具商人的天赋，非常擅长运用资金获利，而且愈动愈旺，财运方面的运势非常强劲。如果是从商求财，必定是财如流水，连绵不断。此外，有此纹者也说明你很善于理财，通常能够靠股票或不动产等生意赚大钱。四、手掌中多财库。若手中多财库的人，则易大富大贵。从相数学的角度分析，一般来说，手中的线若是互相交错中，构成大的四方形或者是三角形者，还有就是手中有形成多个四方形或者三角形，皆为财库，表示着财富。无论男女，他们在钱财的运气都比较不错，是容易大富大贵的手相。五、水星丘红润隆起。水星丘位在小指下方，代表一个人的社交能力与商业头脑。如果水星丘红润且有隆起的话，其人不仅在商业方面拥有绝佳的才能，而且金钱运也相当好。此外，本身交际手腕一级棒，应变能力也很强，所以从事商业经济之类的工作，可以获得惊人的财富。六、田宅宫饱满。在手相中，田宅宫是指大拇指下端对应的部位，西方手相学称其为金星丘。从八卦类象说，又为艮宫，这个部位通常来说代表祖业、房子、田产、物业等等。如果田宅宫长得非常饱满，有肉、肥厚、凸起，甚至突出一块肉，一般被视为财富巨大的标志，代表其人的家庭运好，容易早置业，住大房子。七、财帛宫凸起。手相学中将食指根部的部位称为财帛宫，西方手相学称其为木星丘，从八卦类象来说又为巽宫。看一个人财富的多少，主要看此部位。假如财帛宫生得凸起饱满，多肉红润的话，表示其人的财运一定很旺，而且其人很有经商头脑，会寻找各类赚钱的机会，并因此而获取巨大的财富。八、太阳线清晰深长。太阳线又叫成功线，也就是位于无名指根部，并一直往下伸的那条纵向延伸的线。这条线通常也影响着财富的大或小，能不能拥有巨大的财富，
很多时候它也起很大的作用。假如太阳线生得清晰伸长的话，代表其人非常幸运，常常有贵人相助，不用付出太多努力即可拥有很多财富。如果太阳线能一直延伸到智慧线以下，到达月球或生命线的话，则表示其人有成为富翁的可能。9. 中晚运发迹的 M 纹。手相中 M 纹是由玉柱纹连接智慧线和感情线后，与生命线形成的一个 M 纹图形。一般早运事业波折，早不于钱财，中晚运发迹居多。这位女士手有 M 纹，属于中晚运才能发财发福的象征。生命线上出现明显的希望线，人生目标确定，无人不富，只是早晚的问题。M 型纹理一般必先劳其筋骨，饿其体肤，方可成为人上人。如果手中各大线配合得体的话，一般40岁之前可以成事成名，财富丰隆，否则必须40岁以后才可发财。10. 财富纹。在大拇指的第2节表面有一些横向或纵向的纹线，这些纹线便被称为财富纹。财富纹不论横纹或直纹，纹线越多，表示钱财积累的越多。另外，在大拇指第2指节与手掌交界处的交叉线所组成的格子纹、斜纹、三角纹、菱形纹、钻石纹或类钻石纹等，均可称为财富纹。而且财富纹以见方格纹或菱形纹为最佳，代表此人一生命中有赚大钱的可能。拥有财富纹的人，无论是横纹、竖纹或者是斜纹，纹路的数量越多，表示其人的财富越多，同时也更加忙碌。因为拥有很多财富线的人，大都会对其所从事的工作事必躬亲，谨慎小心，在赚得很多财富的同时也非常辛苦，故人们常说财富线多的人是天生的劳碌命。2. 巨富的面相特征。1. 额头高耸宽阔。个人的额头如果有着高耸且宽阔的外形特征，那么说明他们善于思考且富有智慧，做事习惯于用最正确的方式去解决，并不是那种有勇无谋的莽夫。这类人无论做任何工作都能取得好的成绩，更是容易在年轻时期闯出一番事业。所以说，额头外形出色的人容易获得富贵。2. 田宅宫较为丰隆。所谓田宅宫，就是指位于眼睛和眉毛之间的位置，不仅仅是上眼皮。这一部位若是有着微微突出、较为丰隆饱满的外形，那么其人的房产、不动产等资产就会非常丰厚。除了可以通过自身努力去获取之外，也能够从家人那里获得馈赠。这类人积累财富的能力很强。3. 鼻梁挺拔，笔直，鼻翼丰满。鼻子是面相中的财帛宫，也是最能够体现出一个人财运好坏的部位。好的鼻子应该是鼻梁挺拔，鼻翼丰满，鼻头圆润。这类人不仅工作出色，正财收入稳定，而且很擅长管理财富，不会在生活中遭遇破财危机。此外，挺拔笔直的鼻梁也意味着命主工作顺畅。4. 颧骨挺拔但不尖锐。高耸的颧骨意味着命主的权势十分强势。简单来说，就是他们容易成为公司企业的领导者，或者是依靠个人能力成功创业，获得令人羡慕的财富收入。特别是当颧骨高耸但并不尖锐的时候，其人不仅自身事业运出色，而且还可以在工作中遇到自己的贵人。5. 嘴角微微翘起，牙齿无缝。
微微翘起的嘴角象征着命主的心态出色，无论做任何事情都能够保持成熟稳重的态度，有着成大事的资本。而无缝的牙齿则代表着其人金钱观念出色，不会肆意浪费财富，所以说也是有财的面相之一。6. 下巴饱满丰盈。下巴在相学中被称之为地格，代表的是其人在晚年时期具有的运势变化。如果个人的下巴饱满丰盈，线条圆润的话，意味着其人中年之后财运出色，不愁吃穿。在老一辈的观念中，长得胖乃是有钱的象征，因为只有有钱人才能够吃得肥头大耳，身宽体盘。但是在相学中，象征着有钱的特征可不仅仅只是丰满肉感，一些较为重要的部位，比如鼻子、手掌等，还要有着出色的外形或者纹路。有这些特征的人才更容易有不俗的财运。一个人跟钱财究竟有没有缘分，我们不仅可以从他的生辰八字中看出来，也可以从一个人的掌纹中看出来。因为掌中有明月，那些看似沟壑丛生的纹路，可以看出他们这辈子是否能大富大贵，有没有成功运。今天我们要讲的就是拥有着10种罕见纹路的人，必定是人中龙凤，将来贵不可言。快来看看你手上有没有这些手纹。1. 成功纹。在大拇指的下面，手腕上方有横线，这类型的人非常有能力，很多事业成功的人士都有这种线纹。据说前美国总统奥巴马也有这条线，当时就被认为有领导能力。如果找对象遇到这种手纹的，可要抓紧了，因为他们不仅能力强，而且还很有责任心。2. 凤眼纹。凤眼纹又称夫子眼，出现在大拇指的第一指节上，在拇指有一个完整的圆圈，即大拇指内侧中间那个关节上的节纹，不是一条线，而是2条或3条分开成眼形的纹路。如果说这个圆圈圈有开口的就不算。一般情况下，手指关节有刺眼者，代表该人有疏缘，天资聪慧，头脑聪明，且管理能力较强，也代表勇气、胆量。夫子眼大者敢于冒险。古代人认为有手像孔子眼的人必是文曲星下凡，有状元之名。若夫子眼完整且清晰，意味着身体状况良好，可能幼年时家境富裕，青年时婚姻幸福，事业有成。3. 环绕纹。在大拇指的尾部出现环绕纹，也叫做家族戒指线。当你的手上出现了这条线，代表你的整个家族都会蒸蒸日上，可能是由你的发展带动了整个家族。此外，如果女性拇指上有凤眼，下带家族戒指线，则为锦上添花，一生荣耀。婚前有长辈呵护，婚后有丈夫疼爱。4. 十字纹。拥有十字纹的人，通常直觉都十分敏锐，很能看懂别人的心思，特别适合从事心理咨询相关的行业。此外，他们的灵感也十分丰富，创造力也很强。5. 鱼纹。所谓鱼纹，其实跟它的名字一样，是在大拇指下方有像鱼一样的纹路。这种纹路并非天生就有，是后天长出来的，所以也非常罕见。当这条线出现时，预示着你的好运就要来临了。6. 幽默纹。在感情线的最后方出现形的纹就是幽默纹，代表这个人很有幽默细胞。拥有这种纹越多的人，证明他们的幽默感越强。如果和他们交朋友，日常生活中一定会很快乐且欢笑不断。可以看看身边的开心果手上有没有这样的纹路哦。7. 贵人纹。贵人纹也叫宠爱线，即在生命线上出现3条开叉的线，意味着贵人运很旺盛。拥有这3条线的人，一生都有贵人扶持，不管遇到什么困难，都有贵人相助，能够化险为夷。8. 目标纹。目标纹也称希望线、努力线，是在食指下方竖直的一条线。拥有这条线的人，会有远大的抱负和野心，并会为之付出努力。反之，如果目标纹过多，就会未来的人生目标充满迷茫，生活状态也不是很安稳，有种无所适从的无助感。9. 2条智慧线。大多数人手上都有智慧线，一般来说，手上的智慧线只有1条，可能会出现分叉、断开、过长、过短的情况，但也有少数人手上有2条非常明显的智慧线。有2条智慧线的人，其人智慧超群，事业双线发展，而且会在某一方面非常有天赋。如果为男性可得异性助力而创业，此人大多能享其人之福，
女性则为女强人，婚姻欠美满。10. 明星纹，这是最罕见的纹路。拥有明星纹的人运势不是一般的好，你想做的事情都会实现，不管想做什么事情都会顺心顺意，财运亨通。最后我要说的是，掌纹好不好并不是你事业发展、婚姻感情、身体健康、财富聚集等的绝对因素。因为如果说人的命是天注定，那么也仅仅是说对你的影响，你的祖辈对你的影响较大而已。命运并非天定，风水影响成败。也就是说，如果你先天的命理不是太好的话，也没关系，还在后天的风水布局，在于你的理气，在于你是否能藏风得水。我们不能光看掌纹的运势，而忽略了本身的努力。没有比别人加倍的努力与奋斗，哪有未来的成功？性格决定命运，正心修身齐家，方能治国平天下。第二，十指炫罗，荣贵旁逸是什么意思？老祖宗的识人术准不准？在传统文化中，识人术是老祖宗流传下来的最古老的智慧之一。老祖宗在识人方面有着自己独到的见解。孟子就曾经说：“存乎人者莫良。”于眸子不能掩其恶，就是说从一个人的眼睛中就能够判断这个人善恶。古往今来，人们为了识人做出了很多种尝试，比如说从人们的外貌来识人，从人们的手中的纹路来识人等等，这些都是老祖宗对生活的总结。但是人们这种通过外在的表征来识人的方式，总归是有点片面的。民间有这样的一句话，那就是十指炫罗，荣贵旁逸。这句话究竟是什么意思呢？其实说的也简单，意思就是说，食指上的掌纹如果是呈螺旋状的，那么就预示着这个人会有不错的物质生活。如果没有听过这句话，那么你一定听过1斗穷、2斗富、3斗4斗卖豆腐、5斗6斗开当铺、7斗8斗坐着走、9斗10斗享清福的说法。民间由于各地风俗不一，所以这句话还有很多类似的说法，比如说1斗好、2斗宝、3斗4斗割马草、7斗8斗买地盖楼、10斗全点状元。十指炫罗，荣贵旁逸这句中的炫罗其实和斗是一个意思。除此之外，民间还有十指软绵绵、清闲福自天的说法，意思自然，就是说软绵绵的十指预示着生活富贵，反而那些手掌干枯的人，物质生活则会很贫乏。老祖宗这样的识人之法虽然存在一定的偏颇，但也是老祖宗千百年来的经验总结，在一定程度上还是有些道理的。但真正的识人之法却不仅限于从一个人的外在表征来判断预测，真正的识人之法除了要察其色，还要观其行。简单的以貌取人，往往会被别人的表现所欺骗。俗话说知人知面不知心，就是这样的道理。所以老祖宗的识人术除了要观其外在，还要考察一个人的行为举止。从一个人的外在表征识人是静态的，如果仅仅从一个人的外在识人，往往会有失偏颇，但如果结合一个人的行为举止再来识人，那就比较全面了。古人常说喜怒不形于色的人难以让人们琢磨透，因为这样的人往往话不多，也不会有什么特别的举动，遇到什么情况都会是泰山崩于前而面不改色的样子，所以这样的人往往很难被人看出他们的想法。但这样的人通常也一定是比较成功的人。老祖宗会通过一些言语的试探，然后通过一个人的表现以此来识人，比如说用言语刁难，以此来判断一个人是否有应变能力，比如可以托付一个人一些事情，以此来判别他是不是可以信任等等。老祖宗的识人之法大多数都是静态的，就是说大多数都是以一个人的外在表征来识人，而这种识人之法往往会趋于片面，对于真正认识一个人会存在偏颇。但如果静态的识人之法配合上从一个人的言行举止上识人的动态识人之法，我们得到的结果或许要立体很多。第三，手有熹贵纹，定是有钱人的发大财。手相在风水上是一个十分重要的部分，通过手相算命，你不仅仅能够看出一个人的性格如何，还能够从手相看出这个人的运势。那么什么样的手相会长寿？长寿的手相有哪些特征呢？接下来小编就带大家了解一下。一、生命线清晰伸长的手相长寿。人们手中的生命线是跟健康运势有很大的关系，如果是生命线清晰伸长的人，他们的健康运势是不错的，能拥有很不错的身体的，不用担心太多的。其实生命线清晰伸长的人是生命力顽强的，体格方面都是很强健的，不容易生病的，
对待生活的态度也会很好的，能做到积极乐观的面对生活的，绝对不会因为一些小事情就跟他人有争吵的，寿命真的很长的，生活方面是相当的幸福美满的。2. 手掌丰满红润的手相长寿。手掌丰满红润是十分好的一个手相特征，相对的有些人的手色则暗淡无光，常常呈现干瘪状。手相丰满红润则是大富大贵之相，即便这种人从一开始的出身并不佳，但大富大贵终究能够通过自己的双手创造得到。相反，手掌干瘪暗淡的人会经历较多的灾难，晚年还会病痛缠身，惶惶不可终日。算命先生说，手有米字纹，富贵到永久，准得吓人。第一，形体，手后肉多有福人，手掌厚实，手指饱满且擅长掌，干事有方案，节状稳重，属于官运之长相。掌薄掌长指短，即使其他文献再好，也无关之相。掌后背圆，一世好风光。也就是说，一小我的手掌背不露青筋、血管和骨头，掌心掌背都肉多，摸起来温暖和踏实。如许的手相则是有福泽的人，龙虎相配，富贵人。手掌厚实，手指饱满，手相中手指为龙，手掌则为虎。手指较长其人擅长思维，手指较短其人重于步履。只可龙吞虎，不成虎吞龙，龙长虎短才是属于富贵的好的手相。第二，符号，手内元宝纹和三角纹较着，生平不劫钱财。事业线清楚直上直奔中指，事业不变。太阳线较着，在业内享有必定的盛誉。小指财运线较着，财运丰隆，手有余钱。第三，纹理和符号均配，以这位女士明堂迪洼，八卦丰隆，并且玉主纹清除了然，现过两桥，一闹事业不变，财运丰隆之象。无名指下方出现较着的米字纹，古相书言手有米字纹，富贵到永久之说。米字纹又称为金钱纹，一样平常呈如今掌丘或掌心时，代表有着不错的偏财运，随意获得横财、外财或不测之财。二，玉柱纹清楚直上，手掌中事业线直抵中指根部，事业线的长势好，再加之其他纹线的配合较好，其人生平不必为钱懊恼，婚姻幸福，钱财充足。事业线又称命运线，其笔直向上延伸，穿过激情线中转中指根部，其人事业心很强，干事有气概气派，且率领力很强。旁边同时有一条直长的太阳线，则其才能出众，常有贵人护助，并且福泽很大，仕途中官运利势。第四，手相中纹理、符号、形体均占者一样平常，富贵者居多，由于相不独断。其次还有一种就是掌色苍白，对人生富贵运势均有一种帮扶的浸染。掌色苍白不劫钱，不入寿，三宫高凸有弹性，事业线清楚直上，事业有成，钱财充足。第二，非常罕见的16种奇纹手相，10年难得一见，必是一飞冲天富豪命。一，钱财纹多。钱财纹这个名称听起来就是比较祥瑞富裕的，这个纹路代表着财富的多少，长在小拇指和无名指的下面，一般看起来比较细小。钱财纹越多越深，就表示这一生能赚到的钱就越多，而且财富来的也比较轻松，很容易就能赚到丰厚的财产，很多富贵的人手上都有这种纹路。二，偏财纹。偏财纹位于无名指的下面，是一条竖着的小直纹，这条纹路预示着人一生的偏财运好坏。偏财纹看起来清晰的人能大富大贵，并且这一生求财的机会非常之多，这一生都在和钱打交道。除了工作之外，这类人还擅长从事一些投资的项目来获得更多的财富。如果这条线延伸的比较长，甚至到了掌心的位置，就更吉利了，这一生几乎是不缺钱花的。三，井字纹。手掌中有井字纹的人容易成就出辉煌的事业，这种人在工作上的表现很出色，总是能做出令人满意的成绩。有这种手纹的人同样也是很有财运的，容易得到贵人的帮助，他们的出身就比较好，从小的物质生活都是有所保障的，这一生的财运亨通，手中的资产相当丰厚，在事业中也可以名利双收。四，川字纹。有川字纹的人在事业方面很有魄力，所以这类人在工作中会获得极高的成就。从性格来说，有这种手相特征的人都比较独立，具有很强的能力。从运势发展来说，有这种手相的人更容易成功，也能做出一鸣惊人的成绩来，所以这一生的财运发展是很旺盛的，会过得很富贵。五，三约纹。三约纹是比较少见的，因为必要有3条才能形成三约纹。这个纹路生长在食指的上面，预示着今后的生活幸福，钱财丰厚。如果是女性有这个手纹特征的话，可以嫁一个贵妇，夫妻的感情稳定，
生活条件也很不错。如果是男性有这个手纹特征的话，说明今后可以娶一个贤惠的妻子，在发展途中也多能够得到女性贵人的帮助。6. 祖臂纹。有祖臂纹的人天生就很富贵，家里能给他提供充裕的生活条件和发展机会。这类人的家业是非常丰厚的，长辈们会给他留下很多的财产和固定资产，或者在事业的发展中能够得到家中身份显赫的长辈的帮衬。有这种手纹特征的人，以后可以继承丰厚的家业。7. 三才纹。玉管照神局三才纹上的分明，一生时运可昌荣，主命与财主有气，一纹冲破便无情。天文感情线，人文智慧线，地文生命线是先天三大主纹，是掌中三才。这里说的三才纹是特指手指与掌一般长，3条纹身长清晰，没有其他杂纹。所谓三才纹身家业广，治家必有一招先。这3条纹彼此之间也没有交叉点，一眼看去掌中一个川字，因此三才纹俗称川字掌，并有男人穿掌事业顺，女人穿掌财帛多的说法。10. 三峰纹。玉管照神局，三峰堆起巽离坤，肉满高如枣样圆，光泽更加红润色，家中金玉有良田。三峰纹指的是巽宫、离宫、坤宫3个部位比较饱满，像山峰一样。巽宫在食指根部之下，离宫主要在中指根部之下，坤宫主要在无名指根部之下。财在巽宫，官在离宫，禄在坤宫，这3个部位有一处隆起就很好，更别说是3处了。11. 六宿纹。手相歌诀，六宿入掌中，处事好心胸，平人成大富，谋之禄未丰。六宿纹在无名指根部下面，天纹上面是两者之间的一条直纹，又被称为偏财纹、六合纹、一禄纹。如果在六宿纹的一侧出现与它平行的短纹，相当于是一种辅佐，那更是锦上添花。这种掌纹在西方手相学里叫做财运线、创作线。如果六宿纹从无名指根部向下，一直延伸到掌心，甚至到手掌底部，这样的掌纹被称作禄马纹。有禄马纹的人大富大贵，如果再配上好的面相，有可能成为帝王身边的高人。12. 玉柱纹。玉管照神局，玉柱纹从掌直去，为人胆智必聪明，更得学堂纹显现，中年必定拜公卿。女人有玉柱纹，富裕之外，只是要里外操心，有管服治家的现象，所以民间又叫当家纹。有的玉柱纹不够长，没有穿过天纹，但是与天纹、人纹、地纹交叉，共同形成一个字母 M 的形状，这叫做 M 字纹。有 M 字纹手相的人，通常学问高深，或者是创业富豪。13. 三奇纹。玉管照神局，三奇纹现无名指，一路分开3个纹，生在正宫并掌内，必作金门实禄人。这3条纹并驾齐驱，形成树的形状，所以又被称作摇钱树。掌中有摇钱树的人了不得，一生富贵，名利双收，能成大事。14. 千金纹。千金纹的特征是在手掌中有玉柱纹事业线，由手掌根部向上延伸，超过了智慧线，还没有感情线及中指，整体看上去就像是一个千字。生有此掌纹的人家境富裕，同时还乐善好施，是一个十分富贵又难得的富人手相。要想知道人一生有多少荣华富贵可享，就要看此纹。掌中生有千金纹的人，衣食无忧，生活殷实，一生享尽富贵荣华。如果少年手上生有这种掌纹，必能早年就发达，前程似锦，家中财运滚滚，富甲一方。正所谓人生若欲问荣华，文遇千金直上加，涉是少年人的词，前程富贵有人夸。需要注意的是，脾气切不可暴躁，否则必冲毁前程。掌中有千金纹的人，事业会起步的比较早，在事业上会有很好的成绩，前途不可估量。一生衣食无忧，生活殷实，财运不断，甚至有可能会成为富可敌国的人。但其人有一个很大的缺点，就是脾气不好，常常会因为一点小事而焦虑。如果能够改了这一缺点，未来的财运，手相中富贵的吉成符号较多，一般吉利符号加大运势的增强，锦上添花。相书中一种富贵符号宝船纹又称为元宝纹。古有手有宝船，满载珠宝之说，可见宝船纹的作用非同小可。宝船纹如果封闭又比较严密，4个角不漏，属于财库，代表着有很强的聚财能力，生活中收入高，很容易存着钱。宝船纹是有2条或者3条主线感情、智慧、生命线一起和其他的一些辅助线形成的抽象的宝船图形。一般情况，金元纹宝上宽下窄，犹如梯形、船形、盆形之状，元宝形状越大，则财产就越多。1982年生肖女士手相运势：第一，手大，4指并收而聚拢，直爪有收，皮白肉细，一生富足之人。
第二，手中宝船纹又大又封闭，并且事业线拖着宝船前行，一生运势旺盛，事业猛进，财运不断。实际福主从25岁开始自行投资，目前有上千万资产。第三，感情线深长，结婚线两条相对平衡，婚后夫妻和睦，子女双全。手相中元宝纹的出现，加大了运势的增强，犹如锦上添花。宝船纹的出现，必须要有深长的事业线配合，才能富贵有望。如果一个单纯的宝船纹，没有富贵不会太大，甚至无富贵之象。第二，手有一纹，富贵自成。手掌象征富贵与荣华的三奇纹，你有吗？手相主要就是看个人手掌中所拥有的那些特殊线纹，例如人们比较熟悉的生命线、智慧线以及感情线这三大主要线纹，以及婚姻线、事业线等特殊线纹。这些手掌线纹所拥有的外形特征有着不同的含义象征。那么手掌中的三奇纹就是哪种特殊的线纹呢？一、特殊的线纹。所谓三奇纹指的就是一种象征着吉运、好运的线纹。这种线纹并非单着某条线纹，和川字纹一样是由多条线纹组合而成。常见的三奇纹有两种，其中一种是太阳线中间出现分在，分别朝着中指和小拇指延伸，而另外一种就是手掌中的事业线、太阳线以及财运线的根部相连接在一起，成为了一组非常奇特的纹理，被称之为三奇纹。二、三奇纹的特点。之所以称之为三奇纹，不仅仅是指纹理拥有三条线纹分支，更重要的是这首相所代表的含义非常出色，分别象征了命主的爱人、贵人以及富贵。也就是说，拥有三奇纹的人能够在婚姻、人际关系和财富收入方面拥有出色的运势变化。他们能够在生活中遇到适合自己的恋爱对象，并且和对方有着一段美满幸福的恋情。结婚之后更是感情稳定，生活幸福。其次，在工作当中容易遇到自己命中的贵人，从而在自己需要帮助的时候可以获得贵人相助，使得即使自身缺乏出色的工作才能，也同样可以取得事业成功，更是能够在面临危机时化险为夷。最后就是偏财运出色，容易获得意外之财，一生都不需要为了金钱而发愁。由此可见，这样一种特殊线纹所拥有的含义是多么的出色。三、拥有三奇纹的人，三奇纹这一手相特征确实能够体现出其人所具有的运势特点，但线纹本身也可以表现出命主的性格非常好。因为如果只是具备出色的运势而没有良好性格的话，那么也只能够眼睁睁看着好运从自己手中溜走。一般来说，拥有三奇纹手相的人性格认真且看重原则，无论做什么事情都有着自己的底线，他们不会为了利益而放弃自己的坚持，也能够将感情放在第一位。第三，三金在手，必富有的发大财手。一、贵人纹。贵人纹又叫火星纹或第二生命线，一般贵人纹清晰之人都会有贵人相助，生活和事业上遇到的新朋友也会容易信任你，与你合作，带给你转机。手掌有肉代表有福，也就是我们说的有靠山。二、阴质线下积功德，前有贵人，后有靠山。阴质线不仅仅脸上有，手上也有。手上的阴质线位置与贵人纹一样，也可以说是贵人纹的一种强势的变化。当贵人纹有三条，十分清晰的时候，就成了阴质线，也叫三金线。手相阴质线说明你前世积下很多功德，那些上一世受恩于你的人，今世会来报恩，因此今生你会很有贵人缘。即便是刚刚认识的朋友，也会莫名其妙的信任你，为你赴汤蹈火。手相阴质线之人是最典型的前有贵人，后有靠山的有福之人。三、钱财纹多。钱财纹也称为理财纹，是指在小指和无名指中间下面很多细细的斜线，如果这些线比较深且多的话，代表着财旺钱多，一生有花不完的钱，生活上大富大贵。四、手中多财库。手中的线互相交错中构成大的四方形或者为三角形或的人，甚至手中形成多个四方形或者三角形，这些形状为财库，代表着财富。不管男女，他们在钱财的运气上会比较幸运，容易大富大贵。五、手掌厚实。手掌厚实的人意味着财运事业基础好，无论是生活或工作，他们都会充满着干劲，在求财上有聪明的头脑和灵活的智慧，他们为了自己的未来一直在默默的努力，这类手相的人比较容易能大富大贵。六、太阳丘隆起。太阳丘在无名指的根部，代表着财富。如果手掌中太阳丘隆起，说明此人很具有赚钱的才能，工作中奖金多，财运上亦有意外发财的机会，并且能存得住的钱一定不为钱财而累，
男的财运好，女的则容易嫁有钱老公，属于大富大贵的手相之一。7. 财运线伸直，小指根部下面如果有竖线，为财运线，俗称金棍，是金钱运好坏的重要标志。如果手中的财运线比较伸直有力，甚至有的人是多条伸直的财运线，代表着钱财运好，大富大贵。8. 通天手纹，位于月球较外缘的垂直线为标准的通天纹。有此线的人有极强的敏感性、心理感应性，非常富有幻想色彩。天文、地理、人事无所不晓，又称通天纹。其人常常额中纵列一竖线，自眉心上方直至额际，即额上的通天纹，也是天目的学区的显露。有这种线的人，会自觉地追求天人合一的境界，潜心神秘事物研究，必有大成。双手都有通天纹的，前世必是大善之人，今生头顶有灵光，一生有神灵庇佑，在事业上必有大的作为，一生财运不断。有此纹的人，一生不缺钱。一般有通天纹的人双手都会有，此人八字必是天乙贵人星，还会给别人带来好运、财运，一生大成大富。第4，案例分析，虎虎生风的手相，根基深厚之人必是富贵相。第一个，金星丘尤其的饱满开阔，体质佳，精力充沛，根基深厚，只是中指土星有些杂乱，中指代表自身，土星丘代表责任感，此处杂纹多，代表自信心不强，面对困难有些易逃避，有利有弊，利在会审时度势，避其锋芒，弊端在易形成习惯，自身才能易被埋没，潜力难挖掘。食指巽宫财位倒是饱满，伴有井字纹，财运如井水，源源不绝。财虽一般，但有稳定的钱财入账，从这深刻的事业线也看出本质有保障，稳定少起伏。掌心明堂凹陷，能存财守财，纹路看有穿掌的格局，但是生命线和脑线初期有些粘贴，独立能力强，但是对父母有心怀感恩，成家立业后会颁布父母。不过穿掌人格局还是有，敢闯敢干。事业线也有一马平川的格局，加上金星丘饱满，穿掌和金星丘一定要配合得当，所以是非常不错的穿掌格局。感情线深刻，重情感性，人缘不错，从太阳线也可看出。不过重情之人，情路易动荡，容易陷入情网。脑线和情线见十字纹，年纪越大越相信玄学佛系，晚年易和佛家道家结缘。第二个，偏身自恋，身自恋，上下弱，中间强，面骨还算厚重饱满，运势不弱，只是额头稍浅稍尖，早运一般，难得祖荫庇护，父母甚至有些重男轻女。颧骨强眉骨弱，全压眉，容易有异性兄弟姊妹，说明早年家庭环境不好，父母甚至有嫌隙和分离之苦。不过没能不散，上扬有气势，比高隆，自身独立要强，甚至有些过于要强，其实内心稍有些自卑，这和原生家庭环境有关。眼大六白，但是黑白分明，防范意识很强，有些容易吓跑姻缘和贵人，一旦神交，自己会投入很深，容易被烂桃花侵扰。田宅宫见眉毛轻扰，靠山不稳，难入大公司做靠山。不过鼻高隆起势，厚重饱满，中年财运旺，夫运足，加颧骨凸，鼻权的配，中年能起运。不过鼻梁起结，颧骨凸，在婚姻中有些强势，偏敏感，缺乏安全感，容易让对方感受压力。建议调手相学便作为一种神秘的学问，流传于民间。人们常常通过观察手掌上的纹路来预测一个人的命运、性格和未来。最近有一位网友展示了其独特的手纹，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这位朋友的手中竟然有霸王纹。要说富贵的手相有很多种，而这其中万中无一，富贵荣耀无人可挡的就是霸王线。那么霸王纹到底是什么样子，有什么样的特征？有此纹路者会有哪些好事发生呢？掌天霸王纹，权倾天下是如今，富贵荣华财满门。霸王纹顾名思义，就是一种象征权势与富贵的纹路。在手相学中，它指的是命运线、金运线以及财运线三线合一，形成强大的纹路。这种纹路通常被认为是非常吉祥的，预示着一个人在事业、财运和名望方面都将有不俗的表现。一句话，有钱有势有权，霸王纹在手，当真是要啥有啥。不过拥有霸王纹的你，不用辅佐别人，你就是世界的中心，想做什么就做，想怎么干就干。你就是天生的领导型人格，有影响力，有统帅他人的能力。但是这种真正的霸王纹并不常见，大多数人的手相中可能只能看到霸王纹的影子。有的人这三条线并未完全连接在一起，
也有的人金运线和财运线没有掌过感情线，即便如此，这样的纹路也可能使一个人的财运、事业和名气受到一定程度的影响，使其在生活中更容易取得成功。如果左手没有，你看看你的右手有没有，只要有一只手有，你就是万中无一的那个人。这种纹路的出现，往往与一个人的性格、气质和经历密切相关。拥有霸王纹的人，通常对金钱和财富有着强烈的渴望，他们拥有敏锐的商业眼光和判断力，他们擅长于发现商机，抓住机遇，往往能够在商场上独辟蹊径，创造出属于自己的商业王国，不畏艰难困苦。他们勇于冒险，果断行事，在竞争激烈的商业竞争中始终保持着领先地位。除了对财富的渴望外，拥有霸王纹的人还具备着强势、果断和野心勃勃的个性。他们不满足于平庸，不停歇于现状，总是奋力向前，追求更高更远的目标。这种强大的内在驱动力让他们在事业的道路上永不止步，不断创造出惊人的业绩和成就。因此，霸王纹的出现不仅仅是身体上的一种标志，更是一种生命力的象征。它象征着拥有者在商场上的强大潜能和领导才能，预示着他们将会成为商业世界的霸主，引领着时代的潮流。除了霸王纹之外，还有很多罕见的手纹，就比如说爪子纹。下面就列举一些十分罕见的手纹。1. 爪子纹。当感情线下垂，搭上智慧线与生命线，形成3线同源的手相格局，形状就像一个爪子，这就称为爪子掌。这样的爪子掌可谓是万中无一，极其罕见，因此对于这种手相的研究一直很少，使之变得神秘莫测。一般认为，爪子掌之人十分重情义，天生乐善好施，以助人为己任，事事替人着想，可谓是神仙一般的人物。2. 不动产纹。什么是不动产线？指的是一条连接事业线和太阳线的横线。如果手上出现了不动产手纹，这通常被认为是一个吉祥的预兆。通常这种手相的人有很大可能得到不动产。如果这条线在手掌下方出现，得到的时间会比较早。这种通常是祖辈庇佑，或许早年平平，但是忽然之间就靠祖业家中长辈遗留的财物发家。另外还有一种可能是在创业初期需要资金时，忽然会有长辈家人或是贵人投入大量资金，并且势如破竹般快速在事业上顺风顺水发家致富。其次，它还暗示着拥有者可能会在房地产领域或其他投资方面取得成功，积累大量的财富和资产。这种手纹的出现，常常被视为一个人财运亨通的象征，预示着他们将会拥有舒适、富裕的生活，并享受到物质上的丰盛和安逸。因此，不动产手纹的出现被视为一种幸运和吉祥的迹象，为拥有者带来了未来财富和物质上的丰盛和稳定。3. 断掌。断掌纹属罕见且吉祥，特别是对于男性来说，拥有断掌纹的男性大多数都能在事业上取得较大的成就，功成名就。他们往往能够在自己所选择的领域中脱颖而出，赢得他人的尊重和认可。断掌纹的出现预示着拥有者在福禄、财运、金钱和财富方面将会有着极好的运势。他们往往能够获得意外的财富和收入，享受到物质上的丰盛和舒适。这种手相被视为是一种吉祥的象征，预示着拥有者在未来将会过上富足、幸福的生活。因此，拥有断掌纹的男性往往被认为是命中注定会有一番作为的人。他们具备着出色的领导才能和商业头脑，在事业的道路上势必能够取得辉煌的成就。这种手相的出现被视为是一种幸运的预兆，预示着拥有者将会在人生的道路上获得丰厚的回报和成功。4. 诙谐线。爱情线尾部折线型的线就是诙谐线，具有这条线的人越多，诙谐感越强。如果和这条线多的人做朋友，日子中笑声不断哟，让你在尽力之外结合命运、得失、吉凶，往往在通往成功的路上能起到事半功倍的效果。手中财库多。手中财库多是一种相当吉祥的手相特征，拥有这一特征的人通常能够将钱财妥善存放，不会轻易挥霍，懂得如何节俭和理财。他们具备着良好的财务管理能力，能够理性地处理金钱，将其有效地积累和保存下来。手中财库多的人往往能够积累大量的财富，因为他们懂得如何把握机会，将资金投入到有利可图的项目中，他们不会轻易浪费金钱。
而是会将其用于创造更多的财富和价值。因此，他们往往能够过上富足、舒适的生活，享受到物质上的丰盛和安逸。手中财库多的特征被视为是一种吉祥的象征，预示着拥有者将会在财富和事业上获得成功和收获。他们能够理智地管理自己的财富，不会因为金钱而迷失方向，而是能够以稳健的步伐走向成功之路。因此，拥有这一手相特征的人往往能够过上富贵吉祥的人生。6. 食指和中指之间有细缝，这种手相被归类为旺运型富贵手相，具有许多令人艳羡的特征。拥有这一手相的人通常不喜欢受到他人的束缚，他们追求自由自在的生活方式，不愿受限于传统规范或固定模式。然而，他们并不是一味放任自己，相反，他们思考细密，慎重考虑，并以勤劳、努力为座右铭。他们知道，只有通过不懈的努力和坚定的信念，才能够实现自己的目标和梦想。因此，他们注定会在人生的道路上出人头地，取得辉煌的成就。随着个人成就的不断提升，财富自然也会随之增加。这种手相预示着拥有者将会在事业和财富方面获得巨大的成功和回报。他们拥有着突出的领导才能和商业头脑，能够凭借自己的努力和智慧赢得人生的胜利。7. 太阳丘隆起，太阳丘位于手掌中指与食指之间的位置，被认为是与财运和吉祥相关的重要手相部位。如果太阳丘饱满而凸起，通常被解读为未来日子顺风顺水，能够享受到大富大贵的生活。太阳丘饱满的手相被视为是一种吉祥的象征，预示着拥有者将会在财富和事业上获得巨大的成功和收获。他们往往能够在职业生涯中取得重要的成就，获得丰厚的报酬和回报。这种手相反映了拥有者的富有潜力和追求成功的决心。他们能够以自己的勤劳和努力创造出属于自己的财富和地位。8. 手掌厚实有肉感，手掌厚实代表着这些人群能拥有一个较好的财运基础。这些人勤恳踏实，一直在为自己的未来默默努力，努力加上天生财运，是很容易大富大贵的。9. 钱财手纹，手中有特别多的钱财纹，就意味着命中的钱财、财富、金钱特别多。有这种手纹的人，天生的财运就好，注定大富大贵的手相。钱财纹的出现，通常象征着拥有者在财富和金钱方面将会有着极佳的运势。他们往往能够轻松获得意外的财富和收入，享受到物质上的丰盛和舒适。这种手相预示着拥有者将会在财务方面取得巨大的成功和回报，拥有丰厚的财富和资产。10. 财运线又深又直，这里指的是小指根部下面有竖线为财运线，是金钱运好坏的重要标志。如果手中的财运线比较伸直有力，甚至有的人是多条伸直的财运线，代表着钱财运好，大富大贵。看了上述的介绍，想必不少人都开始纷纷举起手掌，仔细端详起来了吧？不过还是那句话，纵使老天给了你不错的手相，但是你也得有相匹配的能力、毅力等要素支撑，否则光凭天赋是不可能发财。如果一个人命中带财的话，是可以从很多方面看出来的。比如说在面相上，可能就有特殊的地方。如果是专业的算命大师，肯定一眼就能看出。再比如说，他们可能还拥有富贵手相，哪怕颓废懒散，也照样能够成为有钱人。下面就跟大佬来具体了解一下女人大富大贵的手相。1. 指甲圆又红，如果一个人的指甲长得近似圆形，且色泽红润的话，这种人大多身体素质比较好，整个人气血充足，精力非常旺盛，无论干什么都会很有活力和干劲。这类女人大多个性非常严谨，做事认真负责，而且善于打理钱财，善于经营，又不会胡乱花钱，工作能力和赚钱能力都非常出色，一生财运亨通。如果娶到这种女人的话，全家人都能受益，大吉大利。2. 手掌厚实有肉且柔软，手掌很薄或是手掌无肉都是骨头，这样的手相一般是没钱无福无财的手相。这样手相特征的女人只怕是个劳碌命之人。但如果一个女人的手相厚实有肉，十分柔软，这样手相特征的人便是一个十分富贵有钱命运很好的女人。她们的收入很高，财运很好，从来不缺钱花，
家境很好，通常来说是出生富贵人家的千金小姐。另外，这样手相的女人在事业上的能力很强，也会成为一个事业有成、婚姻幸福的女人。3. 左右双断掌。一般来说，女人掌有断掌是不太好的，因为大多断掌的人都是单手断掌纹。若是女人的双掌皆是断掌纹的话，这类女人大多个性极强，对人对己都有种狠劲。民间常说这种女人克夫，但实际上并非如此。这类女人性格坚毅，做事坚持，创造财富的能力非常强，不仅不会克夫，还能够帮助丈夫走向成功，可以兴旺丈夫的事业财运，家中自然也是财源滚滚，能够招财进宝，为家中积累下不菲的财富，富得流油。4. 食指短。天生食指比较短的人，无论做什么事都很认真，尤其是对待工作，简直是一丝不苟。他们为人很实在，没有心机，深受大家信任。如果手指的关节是凸出来的，那么则意味着他们的思想很独特，总有一些出人意料的想法，让人感到很新奇，而且能够把它变成现实。手上有这些特征的人，在事业上会有很大的成就，能富贵一生。5. 手中的线形成元宝形状。手中有好多的线，一般有3线主线和其他的一些辅助线。这些线如果构成古代的金元宝形状，即像上面宽下面窄的梯形，元宝形状越大，财产就会越多。有的人手中出现大元宝里面有小元宝形状，这样的女人也会很富有。总之，这些元宝状的线代表着生活富贵。6. 手上有财库纹。说到手中的财库纹，自然是会与财运有很大关系的。手中的线互相交错中，构成大的四方形或者为三角形的人，甚至手中形成多个四方形或者三角形，这些形状为财库，代表着财富。不管男女，他们在钱财的运气上会比较幸运，容易大富大贵。除此之外，女人手上感情线上方有一条平行的纹，叫做理财纹。女人手上有理财纹，具有理财观念与能力，通常会是大公司里面的会计或者出纳，很会理财，无论是给自己还是别人。7. 天纹清晰细绣。天纹是手掌中最上方的纹路，也就是西洋相学中的感情线。如果一个女人手相中的天纹到达食指下方，且纹路清晰细绣，说明命主面对感情十分真挚，个人的修养以及情操都很高尚。倘若能与门当户对的人结为夫妻，在今后的日子中相互扶持，能把家庭与事业打理得很好。8. 掌心凹陷。我们的手掌心是手相中比较重要的，因为上面有很多的纹路。想要知道自己的手相有没有富贵的信息，可以将自己的手掌伸直，如果手掌的掌心部位出现了一个凹陷的坑，有比较明显的凹槽，这样的手相特征是典型的富贵手相，在生活中也十分罕见。根据相术学的说法，手掌心有凹槽的手相称为聚宝盆。一般来说，这样手相的女人可以累积很多的财富，在生活中的财富会有很多，似乎所有的钱财、金钱、财富都会自动地往她们身上靠拢，她们可以轻而易举地得到金钱与回报，所以这样手相的女人非富即贵。9. 手指比较细长。手指的长短也有说法，短有短的说法，长有长的说法，而细长的手指在相学中是好的。手指细长的好富贵女人手相中分为2种，反正就是看起来协调一些就对了，哪怕是手指粗一些，但是自己整体看起来是和谐的，也是显得细长的，也是作数的。其实每个人都和自己相处久了，自己最了解自己，因此自己看也会更准确。10. 食指和中指之间有缝隙。我们的手指是手相算命中的一部分，是能看出运势的。
如果一个女人的手相中食指与中指之间存在着一些细微的缝隙，这样手相特征的女人也是一个富贵命的女人。虽然她们有些放纵不羁，有些喜好自由，有些反感被约束的生活，但她们的大脑非常灵活，心思细腻，思维缜密，是一个做事勤快、有头脑且非常努力的人。所以这样手相特征的女人必定可以成为一个富贵之人。11. 食指上有3约纹。一般情况下，在食指的关节处有一处横纹，叫做指节纹。如果有3条横纹的话，叫做3约纹。有这种纹路的人往往财运很好，一辈子不缺钱花，而且往往都是得自于异性的帮助而发财。例如，男人可能娶到很有钱的老婆，女人会嫁一个有钱的老公等。12. 手上有2条玉柱纹。手上有2条玉柱纹，一条延伸到食指下面，一条延伸到中指下面，说明这类女性年轻的时候可能经济状况不太好，但是到了晚年绝对特别有钱。她们可以享子女的福气，而且有机会得到天降之财。面对忽然到来的钱财，要保持淡定的心态，不可欣喜若狂，否则可能会影响到自身的健康运势。13. 事业线和生命线相交。事业线和生命线相交的手相，人们碰到的并不会很多，而我们从掌纹上来看，事业线和生命线应该是比较重要的2条大线。如果这2条大线是呈现一个相交的状态，那么这样的人一辈子都非常顺利，事业上做得顺风顺水，还能够得到财神的照顾，从而坐拥无数财富，让自己走上人生富贵的巅峰。14. 无名指根部丰满。无名指根部丰满的人是那种头脑非常灵活的人，而且也是比较敢打敢拼的。他们这种人非常适合去做生意，他们的生意头脑是非常灵活的，所以说也能够赚一大笔财富。再加上接受新事物的能力也比较强，所以说能够达到第一个去赚钱的人能够大赚一笔。15. 水星丘饱满命富贵。水星丘的位置处于小拇指的下方，手掌伸直之后有略微的隆起，此处便是水星丘。一般水星丘比较饱满的女人有财气有福气，且从性格角度来说，她们不但很精明，而且能说会道，一看就是那种很精明能干的女人。所以这样的女人做事情往往更容易取得成功，不是能嫁入豪门，就是自己赚大钱做老板，成为女强人。这些手相的女人都是属于有着非常好运气的人，她们都是属于那种有着亿万富翁的手相，通常都是能够赚到非常多的钱财。这种人财运都非常不错，而且整个人的眼光也比较好，所以说能够进行投资理财，让自己的钱财越滚越多。俗话说，一分钱难倒英雄汉。可见钱财与我们的生活至关重要，它是我们物质生活的基础，也是我们追求高品质生活不可或缺的助力。有的人出身富贵，天生不为钱财而烦恼，有的人凭借自身努力，最终也能富贵满盈，却也有人一生穷困潦倒。今日透天机手相来看一下，哪些人财运好，财富多。1. 手部多肉，手上肉骨均匀的人是福人之相，一生福厚，衣食自来，一生不曾劳累辛苦，气运自来便很强盛。这种人生活悠闲，无忧食禄，为大吉之相。2. 手中元宝纹。元宝纹是由2条或3条主线分别为感情线、智慧线、生命线加其他的一些辅助线形成的抽象元宝图形。金元纹宝一般为上宽下窄，犹如梯形、船形或盆形，元宝形状越大，代表财产也就越多。如果四处封闭，四角不漏，属于很好的财库，代表着很强的聚财能力，生活中收入高，也很容易存着钱。真所谓古相书中所言，元宝在手，车房尽有。3. 手心存水。当我们摊开手掌的时候，掌心明堂之处明显低洼凹陷的人，一般都能发财发达，成为人中之龙。那么真正的手心存水到底怎么看？通常手掌自然伸直伸平，四指合拢，然后往手心上倒上水，如果掌心之水能不流走的，才是真正的手心低洼。这样的人可是万中无一，必成富贵之人，
名利双收指日可待。4. 智慧线有分叉，智慧线人纹末端有向上的分叉，奔向水星丘，止于小指下方，此纹称为人纹金叉。如果你手掌有此纹，命里定有一笔不小的横财。有这种手相的人一般都具有理性思维，其人对金钱既眷恋又敏锐，而且都有极强的赌博心理，再配合流年强运，常常一不小心就能赚大钱。第二，从手指看个人性格，切记小心四肢紧闭的人。手是我们生活中一个重要的工具，在我们的衣食住行中有着重要的作用。我们要想知道一个人的性格，我们可以从他的手指中看出来，毕竟每个人的手指都是不同的。手指紧闭的人的性格怎么样呢？一、四肢紧闭。如果说一个人的手指是四肢紧闭并且屈腹中指的话，有这种手相的人大多都是一个一意孤行且自鸣得意的自大之辈，遇到要多加小心。二、每个手指都长。如果说谁的手指的都比较长的话，就说明此人心态方面比较好，而且做事情都比较细致，还很注意自身的仪表。但是如果说一个人的手指都特别长，给人的感觉就是不和谐的，有这样手相的人就说明此人是一个过分注重细节、吹毛求疵的性格。三、每个手指都短。如果说谁的手指的都比较短的话，就说明这个人是一个做事情果断迅速之人，而且还敢作敢为。不过有此手相之人，因做事过于果断迅速，不免会出现急躁的毛病。但是如果说一个人的手指都过短的话，就说明这个人是一个表里不一的伪君子，虽然也会具备一点以上的优点，但是也不会比伪君子好太多的。四、手指弯曲。如果说一个人的手指比较弯曲，而且还比较难看的话，就说明此人大多都是一个性格残暴之人。如果再配上长相又比较差的话，就代表着此人多会有一些犯罪倾向。五、手指向内弯曲。如果说一个人的手指是向内弯曲的话，就代表着此人大多都是狠毒残暴之人。但是如果有这类手相之人的指身纹绣的话，就说明此人不仅不是残暴狠毒之人，反而会是一个有深谋远虑之人。每个人在这个世界上都是一个独立的存在，其中我们的手指有长有短，有胖有瘦，根据每个人的体型不同，我们手指的形状也是不同的。第三，从手相看一个人是否能婚姻幸福。一、夫妻宫肌肉饱满，气色光润明显，这类人配偶相当聪慧贤淑，丈夫则是温柔体贴，夫妻生活美满，感情佳。如果在眉毛与眼睛大小宽窄相配的话，那么就是郎才女貌的上好婚姻。二、夫妻宫位置低陷，肉少皮薄，俗话说奸门洼，嫁两家。奸门即是夫妻宫，这个部位低陷的人婚姻生活易生障碍，需防止离婚，早则7年内离婚，晚则中年离婚。三、夫妻宫偏狭窄。夫妻宫位置非常狭窄，代表婚姻晚或者二婚。如果嫁的人年龄偏大或者晚婚，婚姻能勉强长久；如果嫁的人与自己年龄相仿的，则婚姻多坎坷。四、夫妻宫见青金预示配偶多病或者最近运气不佳。五、夫妻宫眼尾朝下，抠门吝啬是其最大特征。眼角比较朝下的面相，往往怨天尤人，专门看对方的短处，婚姻生活中难免出问题。六、夫妻宫有黑斑或疤痕，如果正常的胎记就没有问题，不会影响婚姻；如果是后天形成的色斑，就是婚姻不佳的标志，双方易吵架出轨。七、夫妻宫肤色较黑，或者原来白后来变黑，情感不牢靠，导致婚姻不幸，结婚多次或者甚至孤独终生。八、夫妻宫见鱼尾纹十分劳碌，无暇顾及感情，终会导致劳燕分飞。夫妻宫的鱼尾纹特别深的话，就是二婚或者多婚的符号。九、夫妻宫皮肤光滑出油，且较白较厚，容易姐弟恋或者老少恋，因其性欲旺盛，容易导致众多异性介入其生活，很容易为第三者。夫妻宫到了年龄偏大的时候，依然光滑无痕的，代表多情多欲。十、夫妻宫有十字纹，会用武力征服异性，而且凶狠无比，容易出现家暴。奸门破相，婚姻有始无终，遇事难以白头偕老。两个人之间投缘度通过手相就能看出吉凶。想知道你和他是家有天成，还是一对冤家吗？一、互相体贴的一对标准型的感情线，即深入食指与中指之间的感情线算是标准型。谈恋爱时不太敢表白自己的情感，所以是相亲结婚型。婚后会相互体贴，爱情弥深，至死不渝。如果智慧线下降，就更为圆满了。二、能互补任性爱情的一对标准型，与常常伸出的感情线及感情线伸长到木星丘，表情爱深浓，意志坚定，不管谈恋爱或结婚，都喜欢以自我为本位，相当任性。
婚后不久即想生儿子育女。这样的人若能配一个拥有标准感情线的对方，会自然产生容力，体贴对方，即使生活里碰到挫折，也能很快恢复如常。3、互补爱情的一对。标准型的感情线与短感情线终极大致说来，感情线停在土星丘的人较容易心焦气急，谈恋爱总以自我为本位，情感起伏相当大。拥有标准感情线的人，一旦结婚会很体贴对方，所以可弥补对方的任性，建立圆满家庭。如果男性的感情线短，可能会因不满对方而在外拈花惹草。4、虽有情但倔强的一对。长长的感情线凶感情线愈长，表示情爱愈深，也有实行力，但如果对方不肯轻易让步，可能就起反感而意气用事。如果双方的感情线都长，会因不肯轻让而诉诸于暴力，但如果一方智慧线上升，一方下降，则意外的能情投意合。5、个性相反却美满的一对。长长的感情线和短短的感情线终极感情线，如果升到木星丘，表示处事积极很能实践；若停在土星丘上，则表示感情不稳定，神经兮兮。互有以自我为本位又任性的地方，虽然偶尔也起争执，但利用情投意合来互补，情感的凝结力还是很强。6、无法维持长久的一对。短短的感情线凶感情线若停在土星丘，大多以自我为本位，做什么事都是3分钟热度，所以你对他可能有好感，但他却是毫无反应。如果双方都有这一型的感情线，即使结合了，也很难维续长。7、个性都倔强的一对。断掌凶感情线与智慧线合一，侧向掠过，是典型的断掌，很有性格，也很执着，又有经济观念。不管怎么说，他都是拥有一技之长的人。他可能起2极端，胜了就为王，败了就为寇，甚至落得精神分裂。如果2个人都是断掌，就不能互相弥补了。8、适应独霸型对方的一对。断掌和标准型的感情线，极断掌的人大多身怀一技之长，经济上很能获得成功。他的爱情是单方面的，只要爱上对方，一定不择手段想得到，有点冷热无常。若想与这型人配合，当以个性温和、适应力强的标准型为佳。标准型的人最能弥补喜欢走极端的对方的缺点。9、能化解对方顽固作风的一对。断掌和长长的想情线终极断掌的人头脑好，虽然顽固，却经济充裕，很可能在实业方面有大成就，只是他总喜欢把钱字挂在嘴边，贪得无厌。木星丘发达的感情线多的是有行动又能领导的人，很能化解断掌者的顽固作风。10、各行其事的一对。断掌和短短的感情线凶断掌，感情线短的人很不懂得忍耐，为人任性，说话老是不让利，怎能好好相处呢？只是断掌的人相当能干，常因不怕风险而在实业方面有所收获。虽然要忍一忍就可以和好相处，但问题是叫他们忍一口气真比登天还难。横财一夜暴富的首相，偏财运极旺的3种首相。毕竟很多人都希望自己可以一夜暴富，这样就可以摆脱现在不好的生活，有了足够的钱就可以过上自己理想的生活。如果一夜不能暴富，2夜也是可以的。如果可以天降横财一夜暴富，那做梦都会笑醒。那么天降横财一夜暴富的首相，偏财运极旺的3种首相，今天就一起来跟着我了解了解吧。第一，天降横财一夜暴富的首相。1、拇指状似汤匙。如果一个人的手中大拇指指节上布满纵横纹，指头状似汤匙，旁附手握仙女棒，那么这种手相的人就能收到财神爷的眷顾，一般发横财的机会很大。若是有好机会，记得要把握，不过也不可为了一个机会孤注一掷，凡事已有分寸。2、星形纹。太阳丘或木星丘这2个部位与我们的财运息息相关，当这儿这的任一个部位出现星纹的话，很有可能会得到意想不到的机会和幸运，从而赚来财富。只是这种幸运星纹出现后，有时也会消失不见，而能否把握住，看的是事前的准备功夫和机运掌握的能力。3、智慧线分叉。智慧线是人体手掌3大主要纹路之一，主要表现智能的高低、推理能力和头脑活动灵活是优势列。可能很多人以为智慧线分叉是不好的象征，其实还要看具体的情况。比如智慧线有分叉之线太阳丘的位置延伸，表示其人审辩敏锐，精打细算，具有经营商业与处理事务之才能，而且命中横财运很好。4、手掌多肉且偏圆。如果一个人的手指是比较短的，并且整个手型都是偏向圆，在手背圆且带后，手掌上的肉比较多的话，这种手相的人一般的财运都是要比其他的人要好很多的，中奖的几率也是很大的，可以适当的去参加一些投机的活动，但是需要注意尺寸，不能够过度。第二，
偏财运极旺的3种手相。1. 财运线多。财运线代表了一个人的财运情况，财运线越多，也就意味着财运越旺。财运线多的人很有经济头脑，情商高，足智多谋，而且特别善于发现商机。这种手相的人命中有偏财，总是会在无意当中得到一些意外的收获，赚钱仿佛对他们来说是轻而易举的事情。2. 食指根部木星丘发达。如果食指根部木星丘发达，且食指和中指之间有缝隙，那么这类人的偏财运势就特别旺盛。这类人善于思考，脑袋很聪明，做事情勤劳认真又努力，绝对可以出人头地，能够在自身所处的领域成为佼佼者。他们大多会通过自主创业，给自己带来源源不断的金钱与财富。这类人商业嗅觉力敏锐，能够第一时间察觉到身边存在的商机。他们对于金钱的渴望也特别强烈，平日除了会努力经营好本职工作之外，私底下绝对不可能颓废懒散，而是会充分利用个人的优势与特长，经营很多适合自己的副业。这类人到了中年的时候，基本上就可以成功跻身有钱人的行列。他们特别有钱，金钱多到根本就花不完。3. 无名指下有十字纹。手相中的十字纹是由2条小的长度相近的短线相互交叉而成，且自出现在手掌中的不同位置，其所代表的吉凶信息有所不同。如果手中的十字纹位于无名指的下方，则表示命主拥有非常好的异性缘，且多数都是好的异性缘，自己能在异性的帮助之下获得丰厚的财运，常常会有意外之财砸在自己的身上。当然了，如果在上述手相中找不到符合自己的特征，千万不要气馁。以下是几种命中厚积薄发的手相，尽管初期可能经历一些波折，但后运注定充满福气，属于你的才刚刚开始，让我们一起深入了解吧。1. 天文明显冲克财宫，天命初起。手中天文冲克财宫，初期财运或许不够稳定，尤其在27、28岁前可能会遇到一些波折。然而这并不是坏兆头，手相展现出的深厚纹路和力量，暗示着主人具备强大的能力和高素质，能够克服困境。随着30岁左右的到来，财运将得到提升，事业也将呈上升之势。手掌凹处聚财，预示着后期家庭财运将逐渐旺盛，即便在中年时期，家庭负担也不会成为阻碍，感情线无伤，有望得到真挚的缘分。2. 饱满丰隆手相，事业高升。对于女性手相来说，手掌轮廓的饱满丰隆至关重要。事业线清晰，意味着一生事业将一帆风顺，步步高升。而如果手相中还带有元宝纹，财富将更为丰盈，结婚后更能促进家运。3. 巽宫饱满红润，福气滔滔不绝。巽宫及手指底部位置如果呈现出隆起的凸状，预示着这位女性主人将拥有福气满满的一生，容易得到贵人的帮助，结婚后更会有旺夫运。即便在个人八字财运不佳时，好运到来时将如雨后春笋一般蓬勃发展。4. 标准土星掌，稳重实在。土星掌的人稳重踏实，可靠耐心，但可能稍显固执。穿纹利于外出闯荡和事业发展，尤其在西方和北方发展更具优势。手相中的倒纹可能表明出运不利，27、28岁前发展较为波折，穿纹不利于情缘。然而随着岁月的推移，他们会通过外出经历得到磨砺，事业也会有所成就。5. 右手夫子眼，家庭幸福。若女性手相中右手出现夫子眼，是福气多的象征，预示着结婚后能够成家立业，相夫教子。感情线与智慧线相交，形成十字纹路，代表一生运气不俗，通过聪明才智能够获得财运，尽管付出较多。6. 事业线初期不明显，后期稳定发展。初期财运波动，随着岁月的推移，事业线将逐渐清晰起来。35岁以后，事业和财运会更为稳定，这表明主人在中年以后将迎来更加顺遂的事业发展和财富积累。7. 深感情线，忠诚专一。手相中深沉的感情线意味着个性忠诚专一，是认真负责的人。冲天柱交叉智慧和感情线，预示着具有坚韧性格和上进心。生命线深沉说明身体状况良好，虽然童年运势较差，但中年开始将迎来好运。整体来看，这是一双命中先苦后甜，晚年发财的手相。当然，如果你还有疑虑，或许以下的手相案例能更好的帮你理解哦。第一个案例描述了一个掌厚指短，属于土掌类型的手相。这位主人的手掌显得厚实、指短，显示出土掌人的勤劳稳重和传统顾家的特质。然而，这样的人可能做事过于保守，容易瞻前顾后。从
从脑线和生命线的粘贴长度来看，也反映出主人的保守谨慎倾向。在掌丘的分析中，食指巽宫财位稍显拉胯，表明财运一般，本职工作较为动荡。小指水星丘处的竖纹显示偏财运势存在，但可能不够长久。纹路方面，主线受横纹干扰较多，意味着人生运势受到一些阻碍，时起时伏。早期生命线呈现锁链状，暗示早年家庭环境一般，具有一些依赖性。20岁左右的横纹表示学业受限。随着时间推移，脑线脱离生命线并变得干净深刻，说明主人随着经验的积累，能力逐渐增强，人生目标也变得更加清晰。然而，中年阶段的横纹跨越了生命线和脑线，显示早年基础不牢固，容易走偏门，导致中年阻碍较多，困难重重，这也是财运难旺的原因。在感情方面，主人没有太大的问题，感情线清晰，杂纹较少，展现了传统顾家的特质，符合土长人的性格。第二个案例描述了一个掌面白净，纹路细绣，属于土长类型的手相。这位主人的手掌呈现白净的肤色，纹路细绣，显示出能够享受清闲生活的特质。手型上表现出典型的土长，土人通常稳重可靠，勤劳传统。在掌丘的观察中，食指巽宫财位饱满，而井字纹未成型，表明财运旺盛，但财富可能不够稳定，需要适当积累。主人的三大主线中，脑线表现得最为清晰深刻，说明主人头脑聪明，心态稳定，具有主见和定力。脑线的清晰度对于判断一个人的发展是否能够长久稳定非常重要。而这位女主的脑线表现得不错，她的心理素质强，能够在重大场面中不怯场，抓住机会。在学业方面，她具备领悟能力，学东西很快，能够举一反三，学业表现不错，人生起点也较高。然而，生命线稍显浅淡，暗示体质一般，建议增强身体素质，平衡脑力和体力，以保持人生道路的稳健。生命线和脑线分离处模糊，显示初入社会时可能会感到迷茫，而体质欠佳。感情线下方出现三角纹干扰，暗示感情路上有些坎坷，24岁左右经历过感情伤害的经历。脑线的观察显示，他的心态没有受太大的影响，整体上是一个偏向理性，却不仅有着古老的传承，更蕴含着太极五行之秘，是一门融合形态与气色的神秘学问。在这个视频中，我将用戏剧性的叙述为你打开命运之门，深入探讨手相学的奥秘，以及不同手相的人如何走向大富大贵。第一部分，手相学的科学之美。手相学又称为掌纹学、手纹学，其实是有着深厚科学依据的。这门神秘的学问源自中国古代的易经，离不开阴阳五行、九宫八卦等理论的支持。尽管有人对观手相产生质疑，但手相学的绝大多数说法都是经过大量观察和经验总结的，有着实际的应用意义。让我们一起深入这个充满科学之美的领域吧。第二部分，探寻先天与后天的秘境。古人说得好，袖里有乾坤，天地尽在一掌中。在中国古代，手相的规则遵循男左女右，左手代表先天运，右手代表后天运。这是一门测官相结合的艺术，一个将宇宙之奥秘握在手中的秘境。跟随我一同揭开先天与后天的神秘面纱。第三部分，星纹的幸运密码。在太阳丘或木星丘出现星纹，是一种特别的好运的象征。这个幸运密码代表着意想不到的机会和幸运，但记住，这种星纹如梦幻泡影，需要我们努力把握机会，付出努力，否则它也会自行消失。命运的奇迹就在这星纹中等待着。第四部分，财运线的蓬勃发展。财运线又名水星线，是在水星丘的短竖线，是衡量一个人财运的重要标志。清晰而粗直的财运线意味着较好的财运，这样的人擅长运用资金获利，越动越旺。当财运线出现在水星丘和太阳丘之间时，这样的人通常能够通过股票或不动产等生意赚得盆满钵满。第五部分，钱财纹的财富密码。钱财纹是指在水星丘和太阳丘之间出现的细斜线，手上的钱财纹越多，财运越旺，越容易招财。特别是偏财运好的人，常常在工作中获得奖金或者意外中奖。这些细斜线如同命运的财富密码，暗藏着巨大的财富。当然了，我们也要清楚地知道手相与命运的无尽关联，手相的形态、色彩、质地与人的健康、精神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手不仅是人体健康的显示屏，更是人生命运轨迹的一部分。所以我们接着一起来看看手相还能看出什么吧。一、大拇指形状看命。一、拇指长直，又硬又厚。如果一个人的大拇指长得又长又直，
且指头硬厚的话，这种人大多意志力比较坚韧，做事很有耐心，只要做就会坚持到底，不喜欢中途放弃。而且自律性非常强，也很有上进心，领导力非常强，只要决定的事情就会全力以赴，往往能够取得不错的成就。不过这种人也比较的固执和倔强，做事往往缺乏变通，而且缺乏同情心，往往不太容易亲近，也不太好相处，人际关系不太好。2. 拇指长，厚而微弯。如果一个人的大拇指长的比较长，指头厚实但略微向后弯曲的话，这种人大多性情耿直，意志力坚定，但是心思非常的单纯，做事往往缺乏一些机智和权谋，没有什么心眼。不过心胸宽广，有着很强的交际能力，也懂得为别人考虑，有着很强的包容之心，心地善良，乐于帮助他人，人缘非常的好，遇到困难时也常有朋友出手相助，懂得进退和取舍，做事很有分寸，在金钱是使用上也是当花则花，当省则省，容易成功。3. 拇指短小，指尖薄。如果一个人的大拇指比较短小，或者指尖较薄的话，这种人大多没有什么主见，有种随遇而安的心态，进取心不是很强，意志力也比较薄弱，做事缺乏耐心，容易中途放弃，领导力不足，容易妥协，往往会成为别人的追随者。不过这种人大多善于观察人心，有着很强的敏感度，处事也比较圆滑，善于处理人际关系，社交能力非常强，非常的适合与人合作，通过合作往往能够达到心中的目标。4. 拇指内弯。如果一个人的大拇指无法挺直而略向内弯的话，这种人大多意志力比较坚韧，做事坚持，但是性情比较顽固，内心非常的封闭，喜欢戴着有色眼镜看人，对他人喜欢抱有成见和敌意，做事往往不近人情，而且个性也非常的保守和内向，不善于与人交往和交流，也不喜欢向外人透露自己的内心，自我意识非常重，为人特别的自私，凡事都只想着自己，生活上容易陷入孤独，也容易被人孤立，事业方面也难有什么成就。5. 拇指横贯纹。所谓横贯纹指的是大拇指的第二直接靠近指根处有着一条清晰的横纹，如果此条横贯纹出现第二指节的上方的话，这种人大多财运极好，容易少年成名，积攒财富的能力比较强。而若是此条横贯纹出现在第二指节的根部，且下方还有着不规则的杂纹的话，大多在中年时期凭借着自己的努力，容易获得成功和财富。如果是指根处完全没有网状纹或者横贯纹的话，这种人大多一生财运不佳，一辈子辛苦劳碌，攒钱困难。2. 大拇指纹路看命。1. 第一指节纹只有一条。如果一个人的大拇指的第一指节处只有一条纹的话，这种人大多从小出身不是很好，家境比较的贫寒，家中也不能为其提供太多的帮助，凡事都需要靠自己去努力争取，享受不到祖辈的育荫和庇护。若是此纹从中间断开的话，代表着幼年容易遭遇凶险，与父母之间的缘分比较淡薄，容易远离家乡去外地发展。2. 大拇指第一指节纹2条或3条。如果大拇指的第一指节处有2条或3条横纹的话，这种指节的纹线容易闭合形成天子眼2条或凤眼3条。拥有这种大拇指手纹特征的人大多天资聪颖，容易出生在家境较为富裕的家庭，能够享受祖上余荫带来的帮助。男人有子首相，年轻时事业上就容易获得成功，而且贵人较多。女人拥有夫子眼的话，则旺夫益子，一生逢凶化吉。3. 领袖纹。所谓的领袖纹位于第一指节的上端处，其形状为2条平行的斜纹。如果一个人长有领袖纹的话，代表着这种人一般很有雄心和志向，立志高远，做事很有目标，而且善于运用谋略，有着很强统帅力，做事也很有耐心，知道进退和分寸，很有自知之明，知道什么该做，什么不该做，属于天生的领袖类型。4. 权贵纹。如果一个人的大拇指指端位置常有星纹、6字形纹、D形的金印纹的话，这几种纹统称为权贵纹。听其名字便可知道，这种纹是一种很难得的吉纹，容易获得富贵和权势，经商容易发财，入仕则容易升官。5. 文月纹。所谓的文月纹位于第一指节和第二指节之间，如果有1条或2条横纹的话，即称为文月纹。此纹代表着一个人的智慧和才华，常有此纹的人一般智商较高，考虑问题非常的细致和全面，而且头脑灵活，懂得变通，个人才能非常强，学业运极好，学习能力非常强，但是享受不到祖业带来的帮助，只能自己创业，容易怀才不遇，即使成功，一生也比较的辛苦劳碌。6.
龙眼纹。龙眼纹即是位于第一指节和第二指节之间椭圆形的纹路。如果一个人长有龙眼纹的话，这种人大多天生就比较的聪明，思考能力和学习能力超强，从小各方面的素质在同龄人中都属于出类拔萃的类型，特别适合从事学术方面研究类型的事业，能够出人头地，获得极大的名望和地位。此纹主大贵，如果从政的话也能够平步青云。7. 偏财纹。偏财纹即是位于第一指节和第二指节之间的网状纹，或者是错综复杂的纹路。常有偏财纹的人大多非常的聪明，反应也比较灵敏，有着很强的观察、分析和判断力，善于发现和把握住身边的机遇，很有投资方面的天赋，偏财运非常好，也善于发现和把握商机，得到意外之财。如果靠近第一指节的话，一般发达的较早；如果靠近第二指节的话，则发达的较晚一些。最后，如果你对手相学充满好奇，渴望揭开命运之门的奥秘，别忘了点击订阅按钮，开启探索之旅。感谢各位观众的陪伴，我们下期再见。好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愿您时时心清静，日日是吉祥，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